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ello there. Are you ready for some encouragement? It's coming your way now from your friends at Our Daily Bread. The devotional for today was written by John Blaze, and he's titled it, The Whatevers. Every Friday evening, the national news my family views concludes the broadcast by highlighting an uplifting story. In contrast to the rest of the news, it's always a breath of fresh air.A recent Good Friday story focused on a reporter who had suffered from COVID-19, fully recovered, and then decided to donate plasma to possibly help others in their fight against the virus. At the time, the jury was still out on how effective antibodies would be. But when many of us felt helpless, and even in light of the discomfort of donating plasma by a needle, she felt it was a small price to pay for the potential payoff. After that Friday broadcast,My family and I felt encouraged, dare I say, hope-filled. That's the power of the whatevers Paul described in Philippians chapter 4. Whatever is true, whatever is noble, whatever is right, whatever is pure, whatever is lovely, whatever is admirable. Did Paul have in mind plasma donation? Of course not. But did he have in mind...sacrificial actions on behalf of someone in need. In other words, Christ-like behavior. I've no doubt the answer is yes. But that hopeful news wouldn't have had its full effect if it hadn't been broadcast. It's our privilege as witnesses to God's goodness to look and listen for the whatevers all around us and then share that good news with others that they may be encouraged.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Paul's writings to the Philippians, chapter 4, verses 1 through 9. Therefore, my brothers and sisters, you whom I love and long for, my joy and crown, stand firm in the Lord in this way, dear friends. I plead with Euodia, and I plead with Syntyche, to be of the same mind in the Lord. Yes, and I ask you, my true companion,Help these women, since they have contended at my side in the cause of the gospel, along with Clement and the rest of my co-workers, whose names are in the book of life. Rejoice in the Lord always. I will say it again, rejoice. Let your gentleness be evident to all. The Lord is near. Do not be anxious about anything, but in every situation, by prayer and petition, with thanksgiving, present your requests.To God, and the peace of God, which transcends all understanding, will guard your hearts and your minds in Christ Jesus. Finally, brothers and sisters, whatever is true, whatever is noble, whatever is right, whatever is pure, whatever is lovely, whatever is admirable, if anything is excellent or praiseworthy, think about such things.Whatever you have learned or received or heard from me or seen in me, put it into practice, and the God of peace will be with you. Now let's pray. Dear Heavenly Father, would you help us to put into practice doing what is true and noble and right and pure and lovely and admirable? And whenever we get distracted and burdened with troubles,Help us to remember to reflect on those beautiful words, that we may be strengthened and filled with hope no matter what we face. You are the God of hope, and may we be filled with your hope today and spread it to others.
It's in Jesus' name that we pray. Amen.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新约的腓立比书第四章的一到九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凡事凡事。每周五的晚上，我们全家收看的国内新闻台会以一则激励人心的报道作为结束，相较于其他的新闻报道，这样的温馨结尾总能让人耳目一新。最近有一则感人的报道，是讲述一位记者在感染新冠病毒痊愈后，毅然决定以捐出血浆来帮助其他患者对抗病毒，虽然抗体的疗效在当时尚未获得证实，但想到那么多人仍束手无策，即使扎针捐血浆会造成不适，这位记者认为若能让更多人受益，这一点付出是微不足道的。看完那周五的报道后，我和家人备受鼓舞，甚至可说是满怀希望。这正是保罗在腓立比书第四章所描述凡事的力量。凡事真实的、可敬的、公义的、清洁的、可爱的、有美名的，若有什么德行，若有什么称赞，这些事你们都要思念。难道保罗当时想的也是捐出血浆吗？当然不是，或者他当时所顾念的是为需要帮助的人做出牺牲，也就是以基督的样式来爱人。毫无疑问，答案是肯定的。然而如此激励人心的故事，若没有透过媒体报道，就无法带来深远的影响。我们何等有幸能见证上帝的美善，观察和聆听周遭的一切，并与他人分享这些美好的故事，使他们也得着激励。最近有什么故事带给您激励？最近有谁需要听听您的故事呢？我们要来到天父的面前感谢父。我们知道每一个德行和称赞的背后都是因着父的缘故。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腓立比书第四章的一到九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凡事。圣经说，我所亲爱所想念的弟兄们，你们就是我的喜乐，我的冠冕。我亲爱的弟兄，你们应当靠主站立得稳。我劝有阿爹和寻都基要在主里同心。我也求你这真实同父一轭的帮助这两个女人，因为她们在福音上曾与我一同劳苦，还有格利勉
并其余和我一同做工的，他们的名字都在生命册上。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我再说，你们要喜乐，当叫众人知道你们谦让的心，主已经尽了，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弟兄们，我还有未尽的话，凡是真实的、可敬的、公义的、清洁的、可爱的、有美名的，若有什么德行，若有什么称赞，这些事你们都要思念。你们在我身上所学习的、所领受的、所听见的、所看见的，这些事你们都要去行。赐平安的神就必与你们同在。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腓立比书，腓立比书是保罗的监狱书信之一。在这一卷的书里，他充满了喜乐。一个在监狱里的人哪儿来的喜乐呢？而且他坐牢是冤枉的，可是就算是环境不对，就算是冤枉，可是喜乐仍然充满在他的心里。腓立比这间教会常常给保罗带来许多的安慰，保罗挺喜欢他们的。这间教会应当大多数是外邦人，他们没有受到犹太教割礼派的影响，而这间教会也是使徒保罗蒙神呼召，就是马其顿呼召里所建立的第一间教会。这间教会的第一个信徒就是使徒行传16章里所讲的卖紫色布匹的吕底亚。这个人非常富有爱心，他爱教会，也尊重保罗，他也接待保罗。保罗出传福音到腓立比，为着福音的缘故，他曾经被下在监狱里，可是他与希拉两个人在监狱当中半夜唱歌赞美神，结果歌声震动了整个的监狱，甚至所有的囚犯的锁链都脱落了，但是福音的大能是里面的监犯没有任何一个人逃走的。于是狱卒全家也信了主，所以这间教会应当是差不多完全是由外邦人所组成的教会。这间教会与保罗是同心合意的兴旺福音，在传福音的事上，他们与保罗配搭无间，他们的组织健全，有监督，有执事。不过在今天所攻读的经文里，看见有两个女同工不同心，但是保罗并没有苛责他们，可见他们之间的问题只是过分的对教会热心，因而造成了一些误会而已。相信保罗的书信对于他们两个人都很有帮助。保罗一开始就称这间教会是他所亲爱的、所想念的弟兄们，你们就是我的喜乐，我的冠冕。感谢主，保罗的喜乐不但是因为有主耶稣的关系，也因为有同心合意的同工的关系，所以他说你们是我的喜乐，还说他们是保罗的冠冕呢。冠冕是代表在比赛中的胜利，或是因为有价值的事物而带来的欢乐。而保罗看腓立比教会的基督徒们是保罗劳苦所得的果效，将来保罗站在主的面前，他们和帖撒罗尼迦教会一样，都是他在主面前所夸的冠冕。像这样的一间教会，保罗告诉他们要靠主
站立得稳。其实这间教会和其他的教会比，他们的错误最少，他们确实不错。但是保罗说，魔鬼会用尽千方百计叫神的儿女跌倒，所以我们要站立得稳。这站稳呢，还得靠主，必须靠主才能站立得稳。尤其在教会当中，不同的意见、不同的看法，造成不同心，这个是魔鬼的工作，也是一件大事。至于听谁的，按照谁的意见来做，这其实是一件小事，因为完全听这个人的不见得很好，完全听那个人的也不见得就不好。但是大家因为这些事不同心，那就非常的亏欠主了。所以今天我们无论做什么事，都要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这是大事。彼此之间有了意见，就必须要快快的、立刻的回到祷告里，而不是开会看谁的官比较大就听谁的。尤其是教会的领袖们，若是采取同情或者是偏袒任何一方，最后会演变成严重的后果，小者结党纷争，大者造成分裂。所以主的工人必须记住，我们的名字是记录在天上的生命册上的。所以今天我们在地上的工作、地上的生活，要见证的不是我们自己，要见证的是主耶稣。神的工人，神都知道，神都纪念。别人或许不了解神工人们的工作、他们的用心、他们的劳苦，但是保罗说，只要是神知道，这不就够了吗？因此我们可以靠主常常喜乐。喜乐是一种比快乐更深的心情，更深的感觉。既然它是一种心态，所以喜乐的感觉就不是靠着外面环境的顺畅，乃是由于我们里面心态的导引而产生出来的。所以环境不能够左右我们的喜乐与否，我们的意志可以决定，可以告诉主说，在任何的环境里，我要决定有喜乐，这是我们选择的态度。当然有时候我们遇见一些事情使我们真的是喜乐不起来。记得有一位刚刚失去丈夫的姐妹说，我就不能喜乐，我就是喜乐不起来。是的，失去所亲爱的人，怎么可能喜乐得起来呢？但是我们的心里若是决定要靠主，我们的喜乐是在主里面的，主必带领。又有另一位姐妹，当他们全家决定要受洗的时候，她亲爱的大儿子16岁，是一位又会念书又孝顺母亲的好儿子，但是在冬天呢，在等公车的时候，他自己的舌头不知为什么堵住了自己的气管，当时就失去了生命。他的母亲是我的好朋友，伤心得不得了，就对我说，你要立刻的为我们求主，让我的儿子回来，不然我不会信他。我立刻的来到主的前面，把这么重要的事交给主，因为只能交给主，不然交给谁呢？但是感谢主，主耶稣奇妙的工作临到他的家，孩子没有复活，可是依然信主了。今天他们的家里最不缺少的就是平安喜乐。所以弟兄姐妹，只有主耶稣是我们喜乐的根源，越是棘手的事，我们的主做得越好，所以我们要把最难的事就交给我们的主。只要是在主里面，在任何的环境之下都是可以喜乐的。就算是我们落在百般的试炼中，也要算为是大喜乐，因为不知道神有什么特别的带领。有一节经文在旧约里是我们非常熟悉的，那就是喜乐的心乃是良药。所以喜乐的心不只是使我们心情愉快、身体健康，更能使我们变得很聪明。因为一个喜乐的人，他懂得谦让；一个喜乐的人，他不会患得患失；一个有聪明智慧的人，也懂得处处的为别人着想，
所以喜乐的人是谦让的人，谦让的人一定有喜乐。就像保罗，他虽然坐在监狱里面，可是他的灵性已经达到了高峰，觉得坐监呢、是一种享受。为什么呢？因为他的捆锁以至于基督在狱营全军中都被传开了，他怎能不充满属天的喜乐呢？所以保罗的喜乐只有一个原因，就是主的名被传开了。因此只要主的名被传开，主把他放在监狱里，放在高山上，放在任何地方，他都喜乐，毫无怨言。接着保罗提到了一无挂虑，要借着祷告将所有的事可以告诉主。挂虑是由于我们对神的保护和照顾缺乏信心的结果。主耶稣叫我们不要挂虑，不要为生命忧虑。保罗叫我们任何事都不要担心挂虑，只要积极地把它告诉主，借着祷告告诉主就可以了。何况祷告与祈求是我们基督徒才能够享有的特权和义务，这是神给的，所以当我们一祷告，神就听见了。神要赐给我们意外的平安，神的平安是借着祷告而得的，平安就是神所赐给我们的意外的礼物。神所赐的平安和这个世界上的平安不一样，世界上的平安是一时的，是表面的，是不安定的，然而神的平安是永恒的，是完全的，是出人意外的。为什么是出人意外呢？因为神所赐的平安不是我们人自己能够创造的，这种平安是超越我们认知的。接着保罗提出了好些事情，他说我们自己应当要多思念。思念的意思就是要思想考虑。问题是如果我们多思念的事，属世的事，结果一定是陷在痛苦还有忧虑当中。但是如果我们思念的是真实的、可敬的、公义的、清洁的、可爱的、有美名的，这些个思念就能给我们生活上带来正确的影响。所以思念不只是记住，还能帮助我们有美好的品质。这些是我们基督徒自己应当负担的责任，我们应当积极的、主动的运用自己的心思。如果我们的心思是消极的，就很容易被魔鬼侵入并且占用。所以我们不但是要思念积极的事，我们更要常常去思想别人身上所彰显的基督的荣美，能够多欣赏别人身上的美德，看见基督的荣美，那我们也会被激发，也会受影响，于是我们就能够得到属灵的造就。因此保罗说，你们来看我，你们在我身上所学习的、所领受的、所听见的、所看见的，他说这些事你们都要去行，赐平安的神就必与你们同在。保罗之所以能够叫人学习他，那是因为他先学习了基督。所以我们要求主在我们所到之处，无论是家里，无论是办公室，无论是教会，要寻找倾心爱主的人，和他们一起追求公义、信德、仁爱、和平。这句话是保罗在殉道前告诉提摩太的。愿我们也能够脱离卑贱，做贵重的器皿，合乎主用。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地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感谢你让我们认识你，更让我们
能有机会来见证你的美善。主啊，我们这一生所经历的，无论是喜乐的或者是忧伤的，都有你绝对的美意。求你赐给我们聪明和智慧，让我们懂得如何借着这些事来见证你。祷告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相信我们的神必定带领我们，我们将自己交给主就满怀希望。愿我们的经历也能够成为激励别人的故事，主必赐福怜悯我们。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Billows, you are tempest tossed. When you are discouraged, thinking all is lost, count your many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 and it will surprise you what the Lord has done. Count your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Your blessings, see what God has done. Count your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 Count your many blessings, see what God has done. Are you ever burdened with a load of care?Does the cross seem heavy you are called to bear? Count your many blessings, every doubt will fly, and you will keep singing as the days go by. Count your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 Count your blessings, see what God has done.Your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 Count your many blessings, see what God has done. So amid the conflict, whether great or small, do not be disheartened, God is over all.Count your many blessings, angels will attend. Help and comfort give it to your journey's end. Count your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 Count your blessings, see what God has done. Count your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Blessings, see what God has done. Count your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 Count your blessings, see what God has done. Count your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 Count your many blessings, see what God has done.